各位大家好，这里依旧是蓝老八嘎。但是呢，今天我可能要晚点才能上片，因为蓝老今天有点感冒，最近下雨了。不过呢，蓝老跟你说，蓝老今天要来报一个539桌牌，6月2号到6月8号，蓝老看的是2个号码，23跟33。我不是叫你们下2星，我是觉得依我的推算，这2颗这个礼拜非常容易开，所以呢，你可以2颗都各记下全车。然后我要声明一件事，就是蓝老这个声音是我本人的声音，不是弄配音，不要再来这样去污蔑蓝老啊，挺累的。总之，蓝老晚点会继续上片，会继续告诉你们蓝老今天获利多少。不过呢，如果有兴趣的朋友，这2个号码可以赶快的下，因为呢，蓝老也是经过推算的。你不要问说蓝老怎么算的，蓝老不会告诉你。不过呢，前几个礼拜也是有获利的，所以呢，如果有兴趣，赶快来私信我，我们晚点见，大家拜拜。